嗯。哎，这边有个这1岁了，准备嗯。这个鸡得看呢。德国地方选举14号开始举行，拉开了德国2021年一系列重要选举的序幕。出口民调显示，在当天举行的巴登符腾堡州和莱茵南巴拉丁州议会选举中，绿党和社民党分别位居2州得票。这视频加2个，应该嘛就不外人嘛。基民盟在2州的得票率大幅下滑。接下来还将举行4个州的地方选举，以及9月下旬的大选。新一轮冬季风暴近日袭人美国多地，超过700万美国人收到冬季极端天气警报。14号，在科罗拉多州丹佛市，积雪厚度达45厘米。丹佛国际机场13号、14号2天超过2000架次航班被取消。横跨科罗拉多州的多条高速道路被关闭，该州超过57000户居民断电。在刚刚过去的周末，美国今天不打过视频，我是分开抖的，不打广告应该。33人受伤，其中14号发生在芝加哥南区一场聚会的枪击中，1名枪手开枪射击，造成2人死亡，13人受伤。受害人年龄从20岁到44岁不等，目前警方还没有锁定嫌疑人。今天的新闻联播播送完了，感谢您收看，再见。再见。千和云添加酱油。另外个了阿妈的装几车。酱油选零添加，千和零添加酱油，不添加味精、色素、防腐剂。这另外个把饼干嘛，大把的。蒙牛菌型浓牛奶，营养相融，珍享美味。看江苏卫视刘怡，关注江苏卫视官方微博，参与时事真情，精彩相伴，微博话题互动，共赏精品剧集。琉璃由3星牌3晶片特别支持，千和零添加酱油，不添加味精，不添加色素，不添加防腐剂。酱油选零添加，千和零添加酱油，不添加味精、色素、防腐剂。这已经3点就能到了，我这个哥妈的先别把这边把桶子分开。我喜欢的海天零添加，零添加酱油，零添加蚝油，零添加醋，零添加料酒，你不想要的都不加。